北京时间今天上午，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抵达旧金山，应邀同美国总统会晤以及参加 APEC 峰会非正式会议。这件事儿，想必各位都应该听说了。我看了两边的媒体以及网上的舆情，总结起来是气氛友好，问题不少，爱国自豪，反贼破防。习总访问美国可以说的地方太多了，闲话不说，咱们赶快开始今天的节目吧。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朋友磊哥。先说接机部分，习总的专机降落之前，那美国的高官都在机场候着呢。去的人有谁呢？耶伦奶奶，人家特地还戴个大金链子，还有加州州长老帅哥纽森和他的夫人，另外还有美国驻华大使以及旧金山的市长。中国这边是驻美大使谢峰。习总从专机下来的时候，咱就看这张照片，一群美国人都在下面盼着呢。一通寒暄握手之后，习总登上了专车，旁边是美国的3军仪仗队。这专车必须得着重说说，这车是红旗。昨天2辆红旗就已经运到旧金山了。咱中国领导人访问美国，现在要的就是这派头。毕竟现在咱是大国，得拿出点实力来。领导人坐自己家的专车，这就是只有大国的领导人才有的派头。你看美国总统去哪儿都是自己带专车，人家那专车叫野兽，咱直接带2辆，要的就是这个范儿。专车行驶的街道那真是一尘不染啊，那叫一个倍儿干净。说到旧金山争创卫生城市的事儿，前面的视频对比大家都看过了。针对突袭做卫生的事儿，加州州长纽森在接受采访的时候说：“他说我知道很多人在说他们在做卫生是为了迎接其他国家的领导人。”纽森说：“啊，没错，这是事实。”他打了一个非常恰当的比方，他说：“举办大型活动，重要元首访问，就好像有人来你家做客，那你自然应该要打扫卫生啊。”看看纽森人家多务实啊！你还别说，我还真挺喜欢他的。另外美国方面把旧金山的安保提到了前所未有的等级，道路两边安装了差不多快2米高的护栏，大量的警察集结，是严防死守，一只苍蝇都别想飞进去。说到这儿，就该是本期视频的重点了。习总车队经过的地方，旁边有大量的爱国华人华侨，穿着红衣服，举着5星红旗，打着欢迎习总的标语。这张照片是现场的爱国华侨发来的，拍得真好，正好是大红旗开过时的抓拍，两边站满了手持国旗的爱国华人华侨，大家举着同乡会的欢迎条幅，举着红旗，每个人的脸上是又激动又高兴。我非常能共情海外的华人华侨的这份爱国之心。大家想想，华侨离乡背井，在美国打拼，自己的祖国的领导人这么大的牌面来访问美国，这是多么长脸的事儿啊！腰杆都挺直了，朋友们，手中的红旗摇得更卖力气了。爱国海外侨胞们很清楚自己背后有一个无比强大的祖国，这种自豪感是一般国家的人民他根本就感受不到的大国自信。另一方面今天这一天可以说是海外反贼大破防，老头钻被窝拉裤兜子的大破防啊！下面内容全是段子，能乐死你。旧金山做卫生争创卫生城市的时候，网友做了一个图，结果有老直处心态崩溃了。他说：“求求你，求求你，告诉我这是 P 的，我接受不了。这算是一种入侵，比广场舞入侵还让人难以接受，感觉自己是在视觉跟感官上都受到了侵犯，完全是无妄之灾。”看看反贼的信仰崩溃，往往就在一瞬间，压破防了。另外，反贼得知习总要去旧金山的时候，好家伙，在网上都疯了，说要去抗议的，说要冲击的，要组织大量反贼搞事儿的。老民豆喜欢纯情小男孩的民豆丹就说了，要召集所有的民豆上街，要搞史上最大集结。结果这个傻波一叫了几个人弄了个饭馆，里面开了个会，拿着麦克风一通装逼，然后几个人吃个饭就结束了。去现场那不可能的去现场是不能去的，打死也不去。吃饭还是要吃的。
教员啊说过一句老话，说革命不是请客吃饭，结果反贼搞成了革命就是请客吃饭。这帮班儿开个小会聚餐吃顿饭就叫史上最大集结了，这他娘的是史上最大集结吧？都是臭粑粑橛子呀！另外再多说一句，民豆丹。去年他们给老民豆过生日的时候还能开3桌人，现在1桌都凑不齐了，真的是太拉胯了。我要是反贼，我也不乐意。你想啊，之前说的这么厉害，什么上万人集结，结果呢，网上这些反贼大号一个都没有去现场，就天天想着想让小反贼往前冲，谁也不是傻子呀，送人头是吗？反贼啊还不觉得自己丢人呢，还让美国之音去报道呢，结果反贼自己都嘲笑这些老民豆，说他们是一群老色批。走线魔怔人也都借着这个机会出来了，轮子的记者画着阴间妆也蹦出来了，天天谦说你们怎么不骂街，还真是一群有礼貌的老年人。然后下面就有其他的反贼问你为什么不去呢？天天圈就说因为穷。哎呦我的妈，真乐死人了。另外还有个老民豆被指责说啊，你有种你就去现场啊，结果老民豆破大防，疯狂的骂街。还有一个老民豆跑到机场的围墙外面拍了个照片，结果马上就被美国的警察给他赶走了。另外还有一个反贼的大号，他更傻叉，他说习总终究还是到了美国。他说之前啊有反贼就说啊，拜登上台就不会和中共在一起，结果拜登上台后最近让他们看起来已经是舔共的程度了，这种表现让反贼是破口大骂。另外还有一个傻子还真去现场了，他说他周围啊有300多爱国华侨，结果他们反贼只有区不到20个人，而且还被冲散了，也不知道几点去，也不知道几点来，酒店的附近也都是爱国华侨，让反贼顿时变成了阴沟里的老鼠，都不知道该往哪儿流窜了。到处都是红旗国歌呀，好家伙，这反贼就差当场去世了。今天绝对是反贼心态跟信仰崩塌的一天啊！美国旧金山为了迎接中国领导人，又是做卫生，又是提升安保，习总专车在中间，美国人是摩托车开道，又是警车开道，这是最高礼遇，是前所未有啊！网上能看到的视频都是爱国群众举着国旗，用高音喇叭播放国歌和爱国歌曲，而且靠近车队所有的视频一个反贼都看不见。天下何人不通共还不明白吗？祝所有的反贼今天都得气成脑血栓。整整这一天啊，网上的反贼大号都跟吃了哑巴药一样，对这件事儿一言不发，个个都是垂头丧气赛屁泥的样子。不过咱们也得理解反贼，这一整天看红旗招展，高音喇叭放国歌和爱国歌曲，弄得旧金山比中国还中国，而且美国警察还给中国领导人开道，还给予最高的级别的礼遇和安保措施。今天这些反贼那基本上都是气得要死过去了，美国这是妥妥舔共了。你说反贼在美国这日子他还怎么过呀？哼！明天啊，就是中美两国元首的正式会晤了。根据目前的议程，会谈到中美关系以及中美双方，尤其是美国方面关心的地区局势。拜登为了这次会晤啊，可以说是煞费苦心，双方部长级已经谈了好多次了。美国一直在邀请，想要促成中美元首的会晤，终于是盼星星盼月亮盼来了习总大驾光临旧金山，而且明天才会晤呢。今天美国白宫就直接着急表态了，白宫直接发了声明说，我们显然不支持台湾独立啊。看来啊，老拜自己很清楚，如果再打第3场代理人战争，那美国真的就得完犊子了。后面几天啊，估计还有很多有意思的事儿。今天啊，咱们就先聊到这儿了，别忘给磊哥点个赞，感谢您收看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